艺人古天乐近年成立韩国娱乐公司，上个月底就宣布打造一对中韩四人女团，他们将会在今个月中正式发表新歌，之前还在社交平台公开组合 logo， 为了保持神秘感，他们暂时未有公开成员的资料。不过近日有网民就猜测，其中两位成员很可能就是曾经参与内地真人 show 青春有你二的周子善和姚依凡啦。22岁的周子善2016年首次在内地选秀节目《加油美少女》中亮相，同年12月以女团 Ace Max Red 成员身份出道，是团内的 rap 担当，似乎是一个有经验的前辈感。不过他曾经在中国新说唱2020入面向吴亦凡撒娇，又特地将服饰问题推卸给节目组，所以被网民批评他是外表纯品，内里有机心的女仔啊。至于同样是22岁的姚依凡，相比之下他的表现没那么出众，但是胜在笑容甜美，亦都比较亲切，十足十邻家少女感啊。不过现阶段都只是断估，到底他们会不会成为新女团的成员，就要拭目以待了。